大家早上好，北美国，加拿大的朋友早上好，中国大陆，台湾、香港、日本，朋友晚上好。今天我们有幸，邀请到毛志江医生讲这个预防医学，这是我所做的这个系列活动的第七讲，前面呢已经做了这个乳腺癌的讲座，做了肠癌，做了胃癌，做了这个白血病、肝癌和胰腺癌。下一个星期呢，讲肿瘤的免疫。对，现在简单介绍一下，大家可以看到这个毛医生的这个背景。毛医生呢是生于台湾，1966年呢从台湾来到美国，在奥克拉荷马大学读 PhD。然后呢，是做生物物理方面的研究，后来呢又拿到这个做了 MD，1977年呢获得了这个医学博士学位，所以他是既有 PhD 又有 MD 学位的一个非常顶级的专家，然后他在休斯顿呢已经待了很多年，他也是第一个的华人医生，我是2年前认识毛医生，毛医生呢。他的这个背景非常广，就是他主要呢是做内科医生和这个家庭全科医生，在休斯顿的3所医院呢是医疗总监，长达16年，下面有400多名医生，同时呢毛医生呢也是休斯顿最具规模的华裔医师协会创办人和会长，目前这个会员呢达到300多人，有幸。邀请到毛医生给我们做演讲，大家呢可以，在这个，有问题呢可以在这个地方写下问题，到最后作答，最后呢我要，讲一讲就是下面的一些安排，谢谢大家，毛医生，请好的，大家，大家可以啊，听到代表吗？大家欢迎毛医生，我们拍手，这样可以听到吗？声音有点小。我讲大声一点啊！各位医学先进，各位女士，各位先生，今天很荣幸，孙教授邀请我来跟各位谈谈养生之道。今天的题目是这个预防医学，这个可以说是再老生不过了。我想大家都熟悉的一句老话，一分预防胜于10分治疗。我不相信有任何人会不愿意花一分精力去预防疾病的发生。我就问你能不能把你图像显示出来，把那个 video 显示出来，大家能看得到。我现在目前还没有这个，这个就是预防医学了哈。就是把你的那个图像啊，就是能够看到您的画面的，就是您的这那样个，看到吗？哦，我的图像是吧？就是您本人能够显示出来的，就是 video 那个地方，你把它要自己，不是，所以就是你。我要先把这个不拿。是不是啊，那您继续说吧，没事啊没事，要因把这为个 video 显示出来，就孙是老你师不本一人。孙老师不一定那什么，这样啊，也挺好好的好的，好，的。好，好，那我继续讲了哈。更有人认为现在医学已经很昌明了，举凡糖尿病、高血压、心血管疾病、肥胖症、中风和癌症等等都可以治疗，又何须花精神去预防？可是这些人忽略了2个重点：第一个就是生病的痛苦，第二个是金钱花费之大。更何况现在的医学对于以上的所说的疾病都多有缺失，以至于今天人类还因此受苦。现代医学过分依赖了重视人工对疾病的这个治疗，而几乎完全忽略掉人体与生俱来的这个抗病的能力。因此，很多以健康为名的都可以以疾病代替之。你比如讲说，这个健康保险真的是健康保险吗？还是其实是疾病保险？所谓健康维护中心，所谓 healthcare center，那也可以其实是讲是疾病治疗中心。所谓的 healthcare
其实也就是这个疾病的这个 disease care 更真实了。学到这个我们现在知道公元前200年出土的一个中国最有名的一个医学的文献，所谓《黄帝内经》，已经把医生分为三类。这个上医，他说上医可以医未发之病，中医医将发之病，下医医已发之病。据此而言呢，目前我们的医生也只能够够格称为下医而已。容我再加一句，庸医为人类制造疾病。很不幸的，现在社会上所在多有。从《黄帝内经》我们就可以看到中国的预防医学的伟大先知了。依我的看法呢，若要预防医学，首先必须要知道身体如何维持健康。人体维持身体健康的四大支柱，就是说可以大家看看这个，所以这个就是《黄帝内经》讲的。这个呢就是这个维持健康的四大要素，四大支柱，一个是营养，一个是运动，一个是情绪的调试，还有最后一个是排毒啊。这四个支柱呢也就撑起了这个 House of Health， 所以缺一不可。因为时间的关系呢，我只能简单解释一下。人类得以在地球上生存十几万年，是因为什么呢？是因为地球可以提供我们很好的食物。食物也就是营养，可以分为，我把它分成三大类。我看这个地方。第一类呢是 energy nutrients， 也就是说把这些营养呢氧化之后，或者燃烧，所谓俗称的把它燃烧了之后呢，就能够释放出它里面的能量，那我们可以用在人的生活上的各种需要。另外一个 group 的营养呢，就是 structure 的 nutrients， 意思就是说这些营养呢，因为我们人体是一个个体，就等于是一个房子，需要各种的这个材料才能够建成一个房子。那我们人呢，也有皮肤啦，这个细胞膜啦，骨骼啦，这样才能成为一个个体。那这些营养呢，也就是同一个这个 energy 的 nutrients 是同样的，就是糖类、脂肪跟蛋白质三种啊。那最后一项也是最重要的，我认为是最受忽略的，就是我叫做 functional 的 nutrients， 就是功能性的营养。这一方面呢，就是如果说我们没有这些东西的话，我们身体的功能都无法发挥的了。这些东西包括了就是所谓的维他命，还有这个矿物质，重要的矿物质，还有纤维素等等。这些东西其实是最受我们忽略，也许我们等一下再提到一下。那最为人所忽略的就是刚刚讲的这个最后这个营养的这个种类啊。运动，下面就要讲到运动了。运动大家最需要的就是注意这个三个要件。第一个是可行性，第二个就是哪一部分你运动，第三个就是运动有什么伤害，这个我们大家都要了解。所以说如果各位跟这个普通人讨论的话，哎，我想做运动啊，他们一定会说那可以慢跑啊，可以做这个骑脚踏车啊，可以 这个 bicycle 啊。但是他们往往忽略掉这些原则，这些原则就是第一个就是 practicality， 就可行性。比如说我们不能够一天到晚想的都是 fancy thinking，比如说我有病人是250磅，非常非常 obese， 那跟他讲，我说你应该要运动了吧，因为他周身都是僵硬的。那他说对对对，医生，我完全同意，我这个 one of these day I'm going to go to gym。 哎，讲的是非常的这个恳切。
但事实上我就微笑地对他讲说，我说 You and I know very well one of these days will never come、他笑笑，这个是因为一般人呢只知道说想到要做什么，事实上真正付诸实行就是另外一回事了。你比如说很简单，比如说出去外面慢跑，有没有考虑到各种的这个 excuse 可能的这个借口不去做呢？比如说受天候的影响，天气这个已经黑下来了又不安全了、还有天气太冷了，或者刮风了，或者下雨了，这些都是我们的各种的这个可能的这个借口不去做。那等明天了，明天了，明天了，这样子就是结果是这个 end result 就是还没有做到。第二个呢，就是 body part 要考虑。我有一个病人，曾经有一个病人，就是来我诊所的时候，第一次来，他其实看起来还蛮好的，蛮这个身体态很好。那我就说你有做运动吗？他说，哎，他非常骄傲的跟我讲说，是是是，我每天都跑两迈啊，一听跑，我是最反对跑步的，因为跑步的伤害更大。但是这个也不能说不是一种运动的方式。他说他每天都跑两迈，所以非常的这个骄傲。这但是我就跟他讲，我说你可不可以把右手举起来，像喊口号一样？他没办法举起来，那个他只能举到90度就不能再举了。我说再高一点，再高一点，他就整个人弯下去，然后把这个手抬起来。这个证明什么呢？这个是一个很好的证明，就是说一般人他都忽略掉。这个每个身体所谓养生这个运动呢，一定要每个身体部位都要运动到。他其实已经有 frozen shoulder， 他的这个肩膀都已经不灵活了，但是他也还不知道，因为他跑步的时候不需要把手举起来。那最后呢，这个所谓 potential detrimental effect， 也就是说运动的伤害。可以大分为两个部分，一个部分就是物理的伤害，当然大家都了解了，你运动的时候可能会扭伤，可能会这个肌肉会拉伤这样子。那另外呢，就 chemical 方面呢，就是酸碱会影响酸碱不平衡，还有就是自由基产生很多，这个都是会造成身体的伤害。我刚刚第二部分提到这个 body part， 最重要就是哪一个部分对老化最容易发生。那我可以跟各位提议建议，就是说一二一，就是等于是这个操兵的时候一二一，怎么一二一呢？一就是这个颈椎，尤其是现在大家都是这个看电脑啦，这个看手机啦，这样，所以这个脖子是很容易受伤的，很容易经年累月这样做的话是非常不好。那第二个呢？一二二是什么呢？就是两个肩膀也是常常是这个人会酸痛啊，所谓五十肩，这是非常 common 非常普通了哈、啊。那一二一再一就是后腰了，就是这个腰椎了，腰椎常常都是大家都是很多人都是腰痛啊。然后再来个二，一二一二二是什么呢？就是两个膝盖，两个膝盖是很容易这个老化之后呢，就运动就走起路来就 不自然了，而且非常困难。所以说这些概览呢，就是运动上的各种概览，我希望大家能够有帮助知道这些。那么下一个就是EQ 了，在这个1990年代的末期，有一位这个哈佛有一位这个心理学家叫做 Daniel Coleman， 他发表了一本书，非常畅销，全世界畅销。他这本书的名字叫做 Emotional Intelligence， 他里面就提到了这个可以 Emotional Intelligence 可以说把它用这个 EQ 来表示。EQ 就是相对于这个 IQ 了，大家都知道 IQ， 但是有没有人不知道 EQ 呢？ EQ 就是我们自己人的这个怎么样子能够对外界对我们个人的影响能做出适当的反应，
这个就是所谓的情商啊，相对于这个智商，情商。现在我们大家都知道，情商跟智商是可以说同等的重要，甚至于有超过智商的可能。因为有一句老话说，这个智商使你 get high， 就是让你得到这个 job， 但是呢，这个 EQ 呢，就是说这个情商呢，是不是能够能够这个被 fire， 或者说是能够被 promote， 能够升级，都是因为你的这个情商够不够。比如说你跟人家合不来，老是跟这个老板吵架，那你恐怕这个 job 就很难就去继续下去了。所以这个情商是非常重要的。这个那么情商就讲到这里。还有呢，就是说希腊有一位很著名的哲学家叫阿里斯多德，他曾经说过呢，人人都能够大家都能够发怒，但是这发怒呢有很多地方可以要商榷的，比如说发怒的对象是不是对了，还有发怒的程度是不是对了，发怒的时间是不是对了，发怒的是不是这个目的是对的，还有就是in the right way， 就是发怒的很正确，很有这个让人家能够了解啊，这个就不容易了。如果能要需要做到这些地方，然后才发怒的话，就很不容易了。这些人要怎么样呢？一定要很高的情商才能够做到这些，这是不容易的。那我们中国呢？其实我们中国这个。中庸之道呢，就在比这个再早就已经早就讲了，喜怒哀乐之谓发谓之中，发而皆中节谓之和。所以说中国人对这个方面呢，已经早就比这个阿里斯多德还要早1000多年就已经讲出来这种话，所以是非常可贵的。我们中国人的智慧实在是非常的高的。然后呢，这个最后一个就是说，最后一个是排毒了。排毒是现代医学最缺乏的一件、最忽略的一件事情。排毒，如果我们身体没有一个自然的排毒能力的话，我们一刻都不能活。尤其是现在更不用说了，现在这个污染的情形非常严重。这个只要我们打开这个鼻子呼吸，就呼吸到这些 polluted 的空气，打开嘴巴喝到的水，吃到的东西，全都是有这个污染的。现在我常常开玩笑说，到了这个 supermarket 去看看，红红绿绿的罐子非常漂亮，这些罐子再过一个月去了还是在那边，再过一年说不定还在那边。那为什么呢？因为里面的防腐剂非常成功，防腐的非常成功，所以说这些食物呢都不会腐烂了。那讲不好听的话，是不是我们人整天都是在吃这些猫咪的食物呢？就是木乃伊的食物呢？这就可以就让大家深思一下。那我们最重要知道，我们有什么？我们至少有五个这个管道是可以把这些毒素排除的。第一个是肺了，那当然我们肺要很健康才能够做这个气体交换，把氧气吸进来，把二氧化碳或者其他废气把它排出去，所以我们这个就抽烟是对肺这个伤害最大了啊。那另外呢 ，kidney 就是造尿了，那我们尿呢可以就排除了很多这个毒素，然后呢这个。所以说能够去除这个毒素是从尿里面去除，那我们的 kidney 的 function， 我们的这个肾脏功能一定要很好。最后呢，第三个呢，就是我们的皮肤大家不知道是一个最大的一个吸收器官，因为那个我们皮肤呢，这个所谓的你比如讲说我们平常洗澡，即使是洗澡City 的这个 water 里面呢，就已经有很多这个
这个防止细菌发生的，比如说 chlorine， 这个其实是很毒的东西，这个也是致癌的物。那如果说我们洗澡，这个吸收这个从皮肤里面吸收很多的氯的话，对我们身体的健康也是会有影响的。所以这个 skin 也是一个非常值得考虑的一个。还有就是排汗我们可以把这个很多重金属排掉，这个还有酸碱，调节身体的酸碱平衡，也是非常重要的。第四个呢，这个 colon 呢，就是这个每天这个要排便要通畅。这个很不幸的就是说，现在我们文明社会呢最常见的就是便秘啊，便秘这个实在是很坏。一方面我们消化这个蛋白质就会很多毒素，那如果说不能排便的话，这个我们 colon 它的最大function就是 reabsorb， 就是还会这个再吸收。所以如果说我们排便不顺畅的话，我们毒素粪便里面的毒素也会重新再吸收到身体里面去，这个对健康当然是很不利的啊。所以说我们这个排便是非常重要的。最后这个 liver 呢，这个大家知道，这个肝对这个排毒是非常非常重要，肝可以说是排毒是最大的工厂。我们用什么东西，我们平常是认为说，哎 ，take it for granted， 没有什么了，这个我们身体都能照顾，所以我们吞了很多毒物进去。事实上，肝是默默的在做了很多工作，非常的辛苦。它能够把这个，我们吃进去的毒物把它变成不毒，或者说把它从油溶性变成水溶性，这样才能从汗水或者说从尿里面排除。肝的它排毒的功能呢，就是用这个化学反应来，所以说我要提到一下，化学反应，比如说我刚刚这个地方上面这个 A 加 B 等于 C 加 D， 这也是其中的一个这个反那个化学反应的这个方程式了哈。那我们知道凡是有这个化学反应的话，我们一定要有酵素来催化，这样才能够很快的发生。光是酵素是不行的，这个酵素需要辅助因子，因为酵素它是大家都知道，酵素是蛋白质了，蛋白质就像一条项链一样，一个个氨基酸串在一起，但是它如果不能够弯到某一种特定的 configuration， 某一种特定的形状的话，它这个酵素是不发生作用的。那它如果它怎么能够弯成不同的形状呢？这个就完全要靠辅助因子的 charge， 就是电极电方面的。比如举例讲了，我们也需要一个酵素来催化这个酵素是需要一个圈形的酵素。那我们这个光是一条直直的这个氨基酸的项链是没有办法没有发生作用的。那必须要把两头把它拉起来成为一个 loop， 这样才能发生作用。那这个的话，如果中间有一个镁原子的话，就可以达成这个任务了。因为镁原子有两个正价，那这个氨基酸的这一条项链呢，它两头也都是negative 的 charge， 所以这 negative positive 就可以吸引变成一个 loop 型，这样子的话才能发生效用。所以说我们这个所以这个连带讲一讲，就是说现在很多朋友呢有好心就跟你讲说，哎呀，不要吃那些东西，浪费钱了，你只不过 produce expensive urine， 没有什么作用的。这些人呢，你可以跟他讲两个，一个是供应量减少，一个是需求量增高，他们就恐怕没有办法反驳你了。因为虽然他们好心呢，其实是讲了不切实的东西。为什么说是需要量增高呢？就是比如说我们现在大家都知道我们这个污染的情形非常严重，那我们去除污染的去排毒的这个功能，就是要靠在这个肝脏里面发生很多很多的这个化学反应，比如我们100年前要多的多了，那相对的就是我们的酵素需要量也就增高了。需要酵素量增高的话，我们辅助因子也增高了，
辅助因子是什么东西呢？就是我们维他命跟矿物质了。所以说我们是需求量现在的跟100年前的食物的需求量差得很远了哈。那么现在怎么讲说现在供应量减少呢？第一，这个土壤可能不一样。那我们这蔬果比如说长出来的话也是要靠我们土壤里面的营养，这个营养素，然后才能长成有营养的蔬果，对不对？同时呢，我们因为现在交通发达，所以很多现代的方便呢，我们是要付出代价的。比如讲我们坐在家中非常非常这个意思就可以吃到比如说这个很远的地方产生的蔬果，以前是没有这个能力，以前的交通不方便，所以我们只能够吃到附近生产的这个蔬果。现在呢，现在就不同了，可以吃到比如说佛罗里达橘子啦，加州的葡萄啦，比如这样你住在休斯顿也都可以很方便就可以到 supermarket 买得到。但是这些东西等你在 supermarket， 比如随便讲了哈，有很多朋友在后院自己种了番茄，总是很骄傲地告诉人家说吃是我们的番茄，这个味道都不一样啊，这是我们自己种的。为什么呢？为什么它的味道不一样，而且它的营养价值的确是不一样，跟这个 supermarket 不一样。为什么不一样呢？因为它能够种到这个就是成熟以后在树上成熟，然后摘下来就给你吃了。但是我们这个要从远方运过来的东西呢，一定要经过舟车的劳顿，是不是 啊比如说这个农人也很聪明，他知道3个星期才能卡车运到休斯顿去。那比如说这个用这个番茄来讲，番茄你到这个在 supermarket 打开箱子，哎，红当当的非常好，但事实上它摘下来的时候是不是红当当呢？不可能嘛。如果说它摘下来的是成熟的话，到运到来都已经烂掉了，是不是啊？所以它装在盒子里面的时候是轻轻的，所以它是在盒子里面成熟的。这种在盒子里面成熟的蔬果呢，这个比较在树上成熟的这个营养是不能比的。我可以跟各位提供这个做的这个文献上面已经明白的讲做出来，知道这个盒子里面成熟的蔬果它的营养价值是跟这个在树上成熟的蔬果是清算这个营养价值是完全不一样。所以说我说现在目前呢，这供应量又减少，需求量又增高，像这个维他命跟矿物质，所以为什么我要吃 supplement， 就是这个道理啊。这个不妨如果有朋友好心跟你讲的时候，你可以不妨教育他们一下，这样子的话他们也能够得益，是吧？我看就是刚刚讲到这五个这管道一定要维持健康畅通，这样子的话我们才能够维持身体健康啊，把毒素排出去，顺利排出去啊。今天我想就是因为时间问题，我想今天就讲到这里了。如果各位有什么问题的话可以提出来，大家讨论讨论，好吧？孙教授。好的，好，马医生这个讲得非常棒，我记了很多笔记啊。就是这里面我们也相识2年了，这就是这里面就是你也经常讲到了，就是现代医学啊，甚至美国的医生啊，你也讲到这个上一次在 MD Anderson 有个病人，这个真的治疗可能不到10天就去世了。就是现在整个医学，就是包括美国医生在内，现在最大的缺陷是什么？现在就是您觉得我们在哪些方面做能够这个防病抗病啊，在哪些方面会做得更好？对，整个现在医学教育的缺陷在哪里？在病人方面来讲的话，就是说预防医学一定要大家要注意。我今天的目的就是提供大家一个 overall 的一个概念，因为大家都知道预防医学这个好像是林林总总，这个千头万绪，不知道从何做起。那今天如果说大家听了这个之后能够有一个概念，一个整体的概念的话，其实如果说把这个所谓的我刚刚就是今天提到的这个学啊，
这个四大支柱，如果能够把这四大支柱能够切切实实的这个充实，能够这个能够做得很好的话，那也就是全部的预防医学了啊。如果是这样子的话，就是大家有所根据就可以做到。那么至于医生方面呢，就是说医生现在很多情况之下就是先入为主，就是在医学院里面学到什么东西呢，然后就是根据那个来 practice 了。如果说你稍微 deviate 一点的，尤其是美国这个医学方面呢，是相当的保守啊，这个比起欧洲来就是更要保守，就是说轻易的不会相信其他的这个方式来治疗啊。那么医生他如果是只相信他自己学过的东西，那学过的东西可能也已经老旧了，等到他 practice 的时候跟他当时上学的时候所学的东西可能有点差距了，有点落差了啊。这个所以说做医生呢，应该要有 keep an open mind， 经常要学习啊，尤其是这个 alternative medicine。比如我这最重要的，像现在这样子疫情的情形，大家都非常紧张啊，医生也无能为力，因为第一那个这个 vaccine 是遥遥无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出来。第二呢，就是这个也没有发现什么药能够真正能够处理这个COVID-19 这种 virus 啊，所以说这个，但是呢，我们知道常识都可以判断了。我们人类能够活在地球上十几万年、几十万年，为什么呢？因为完全是靠的是什么？靠的营养之外呢，就是运动了、情绪调节了、排毒了，这样子我们才能够有能力能够继续在这个地球上生存。尤其现在这个污染情形这么严重，我们仍然能够在地球上好好的生活，就是因为这个缘故。所以呢，我们自己的免疫方面、自己能力对抗疾病的能力是与生俱来的，我们一定要知道。那同时呢，要非常重视维护我们、维护或者甚至加强我们的自己自身的免疫能力，这个是非常重要。现在我常常批评现在对这个现新冠病毒这种态度是其实是不对的。因为我们只是从外面一直在想用人工的方法来杀这个 virus， 来这个用 vaccine 来帮忙来帮助这个，事实上这个是不对的。应该非常重要的就是要强调自己怎么样维护、怎么加强自己的免疫、自己免疫能力。比如我讲这个很简单嘛，大家都可以了解。住医院的人有一部分就没有办法对抗这个病毒，就过世了。有一部分人就可以回家了，这个所不同的，这两种人所不同的在哪里呢？很简单嘛，他们不同的就是在自己自身免疫能力有没有强不强的这个问题。如果他自己身体很强壮，他就可以活过来了；如果身体不强壮的话，他就受不了了，他就顶不住这个 virus 的这个侵犯，就会结果呢就丧失了生命。所以这个其实是这个我们自己的自身能力是非常重要的，我们一定要了解这一点，我们才能够对抗不只是这个冠状病毒了，还有其他的病毒，还有其他的 bacteria。我们每天生活在这个地球上，都要受到这些的侵犯，癌细胞了的侵犯，是不是啊？所以说大家需要注意的就是这一点了。嗯，谢谢你的问题。嗯，谢谢。那个大家有问题呢，在这个。chat 上面可以就写下来。下面有个叫 Lily 一个问题，谢谢毛教授的精彩讲授，请问功能食品是纯天然的材料还是工厂生产的产品？它的效果是不是一样的？不一定，要看哪一种。你比如说维他命 E， 如果说这个我们都赞成就是用这个 natural 的 vitamin E 了，因为人这个身体很奇怪。一，你比如说人工制造的，你要看那个 fine print， 它如果是 DL alpha tocopherol， DL 有两个小的这个 DL 的话，就一定是人工的。如果它只有这个 D alpha， 这个就是
这个是这个自然的，为什么自然中的 L 这个会不见掉呢？这个谁也不知道，哎，很奇怪。所以呢，如果说我们去买那个人工制造的维他命 E 的话呢，它有一部分有 50% 是 L 啊，那 L 就没有用了，不但没有用了，它还能够 occupy 这个占据了这个 alpha 这个 D 的这个 position， 所以反而不但没有用，而且还坏事，因为它占据了那个 receptor 的话，那你这个D 就没有办法去发生作用。所以说我们赞成这个维他命 E 呢，所以有一些地方，比如说维他命 C 就没有什么关系了，维他命 C 都是人工制造的了，这个 ascorbic acid， 这个有一些，所以说有一些是需要这个最好是自然的比较好一点。我们这样有没有回答到问题？对，好，下面一个叫袁阳的问，袁阳的朋友问，他说预防医学的历史能概要介绍一下吗？预防医学的历史能概要介绍一下，概要一下。预防，我想这个我不一定知道这个历史是怎么样来的，但是这个东西是老生常谈，大家都知道的，所以讲起来的话，大家都哎，这个是老 topic 了，啊，可是呢，大家虽然说 here and there 都知道一点点，但是没有一个整体的概念呢。我今天能够希望能够就是大家做 organize 出一个整体的概念来，怎么样才能够做到预防医学？我是能够做到的，就是把这四样能够彻底的做到，把这个健康的支柱能够彻底的能够顾得到的话，那么对这个营养的预防医学也就有帮助了。那至于说 history 的话，我很抱歉，我没有说太多的，我不是一个医学的一个历史的学家，所以我对这方面没有什么太大的这涉猎。下面呢有一个问题，直肠癌开完刀，现在吃化疗药品，吃了6次，治疗要吃8次，他呢吃化疗药物，吃14天，休息7天，我今天刚好休息第一天，这什么问题呢？维生素 E 可以吃吗？他是一个肠癌患者，刚可开完以，刀，可以。能够现吃在就维生是，素 E 吗？哎，我要强调一下，这个现在发炎这个观念是非常非常非常的重要。发炎我老师讲了，发炎就等于是一个 final common pathological pathway， 就很多疾病都是经由这个发炎而产生的。你比如说，我们现在讲的糖尿病、血管硬化，还有这个癌症，都是引起发炎，身体发炎。那么这个，所以说这个 C-reactive protein 是一个这个发炎的指标，大家非常要注意这个。这个是如果高起来的话，也就是有慢性发炎。大家要知道，发炎这件事情呢，是有两个阶段，一个是 acute 的 inflammation， 一个是 chronic inflammation。acute inflammation 对生命来讲是非常重要的。如果我们自己身体不能够 mount 这个 inflammation 的反应的话，那我们这个在受到这个外界的侵犯的时候，我们就没办法 defend 自己。但是如果是我们的发炎变成慢性发炎，这个就非常不好了。比如讲说怎么样确定是慢性发炎、急性发炎呢？比如说大家都有经历过牙痛，有经历过这个比如说咳嗽，有这个支气管炎，这些都是急性的发炎。这些发炎呢，是对我们身体是很有帮助的。那么我们身体 mount 这个 inflammation 这个反应了，就对抗这些入侵的这些 pathogens。但是如果当我们身体没有这个不舒服的时候，我们没有牙齿痛，也没有关节痛，也没有什么东西，也没有咳嗽，也没有怎么样的。但是我们的 C-reactive protein 很高，这个就可以知道我们身体里面一定有这个慢性发炎了。那慢性发炎最可能的发生的地方，这个就是比如说血管硬化啦，这个癌症啦，这个都是引起发炎的原因。比如说
这位女士是不是？这位不知道是女士男士，她是直肠癌。哎，这位有直肠癌的病人，他是个，当然是受到这个癌细胞的侵犯了哈。那癌细胞是能够造成这个发炎的，所以我建议他一定要这个用这个抗发炎剂，这也就是有一些维他命啦，比如说这个 curcumin 啦，比如说这个 vitamin C 啦，这些都是对身体都会有帮助。毛医生，刚才你讲的非常好，就是C 反应蛋白呢，确实这个指标在日本的话呢是，在 0.3 以下属于正常，超过1呢就不正常了。是。日本呢，像有个103岁的老人，他的C 反应蛋白是 0.03。现在呢，在中国大陆呢，C 反应蛋白，它规定的呢10以下的都属于正常。哎，对这个值太高了，是怎么看的？因为这个 C 反应蛋白确实实是一个大问题，整个一个国家定的一个指标，如果说是正常的话，这个是问题非常严重的。是吧？这个您认为这个 C 反应蛋白是应该是多少是属于正常？当然是越低越好了，因为它是一个不正常的指标嘛，就是我们身体发生这个发生发炎，然后它就会增高。那么至于说要多高呢，我觉得就是越低越好了，这个是真的是越低越好。有的人说这个胆固醇要越低越好，那我是坚决反对。我说这个胆固醇，我常常开玩笑说，哎，我说你信不信教啊？哎，他说我是基督教徒啊。我说那神不是我跟你找麻烦吗？为什么我们身体你如果一点不吃这个维他这个有胆固醇的事情，这个你身体都会制造出60%的胆固醇，那你的神是不是跟你开玩笑，要找你麻烦了？啊，他说不会不会，神不会找我麻烦。那你常识判断，怎么可能这种事情呢？可见这个 cholesterol 是我们生命所必须的嘛，我们身体所需要的，是不是啊？所以这个是，哎呀，怎么说呢？就是说，很多时候啊，这 political correctness 不一定是正确的，就是。下面有个人呢想了解这个毛教授的这个联系方式啊，这个呢我可以发给大家，对啊，在我那个群里面可以发给大家。这个如何提高免疫力对抗冠状病毒，就怎么样来提高免疫力来对抗这个冠状病毒。好的，我想我稍微要我稍微讲一下这个免疫系统的方面。免疫系统的首先我们有一个叫做 natural killer cell， 就是自然的这个杀手，这种细胞呢是站在第一线来 defense 我们的。如果我们受到这个 virus 或者说是受到这 bacteria 侵犯，甚至癌细胞的侵犯，这个时候呢我们的这个 natural killer cell 就会出来，就杀死它或者把它消化掉，这样子的话我们的这第一线的防护。那第二线呢就是我们身体还有一种细胞叫naive T cell， T cell 就是 T 的细胞啊。那么这种免疫细胞呢，它naive，为什么叫naive呢？因为它这个还没碰到这个 pathogen， 所以它的能力呢是碰到什么它就能够产生对抗。一旦它产生对抗之后，它就变成那个 T memory cell 啊。 T memory cell 呢就是说它就单独对这一项的这个 challenge 会产生对抗，对其他方面它是没有办法的。所以说这个方面呢，这个 naive T cell 呢在我们年轻的时候这个数量很够，所以我们能够应付很多很多种的侵犯，这个外界的侵犯。但是当我们年纪大了的时候呢， naive T cell 的这个数目就会降低，同时它功能也会降低。所以这个时候呢，所以我就是讲了，现在大家都寄望非常高，就是那个 vaccine， 将来这个对冠状病毒的 vaccine 都寄望很高。我是不抱太大的希望，因为我知道年纪大的，尤其体弱的人呢，他的 naive T cell 也就数目也就降低了。那么在当他降低到某种程度的时候，你即使因为这个 virus 会变的，它会 mutate 的。所以我们人工所做的这个 vaccine 呢是很死板的，
就是说当时我们的这 virus 是怎么样做成这个 vaccine 就是这个样子了。当它一旦 mutate 的话，我们这个 vaccine 就失效了，就没有用了。那我们身体如果说够没有足够的这个 naive T cell 来应付的话，那也就这个 vaccine 也就失效了。所以说我是认为呢，这个最重要基本的这个态度还是要怎么样去维护自己的免疫系统，这个免疫系统，还有当我们的这个 naive T cell 一旦受了侵犯之后，它就产生对抗，对这种特定的这个 pathogen 有对抗的作用，但是对其他的就没有作用了，而且它也会老化。它一旦老化之后呢，这个 T memory cell 变成 T memory cell， 这个老化的 T memory cell 也会造成促进这个发炎，身体发炎。所以我们自己真的是非常一方面要注重怎么样才能维护自己的这个免疫系统，能够让这个我们免疫系统年轻化。另外呢，我们怎么样能够对抗这些发炎，这个是因为我们这个老化的这个这些细胞，这些免疫细胞也会造成我们身体的发炎。所以我抗氧化剂是抗氧化剂还有抗这个发炎剂是非常重要，不要千万不要忽略掉。比如现在对抗这个virus， 我是不紧张的，因为什么？我知道这个机制就是一定要维护身体的对发炎的一定要减少发炎。所以这比如说维他命 C 啦、curcumin 啦，这个是姜黄素啦，所谓姜黄素了哈，还有这个维他命 D 啦，这些都是抗发炎剂，抗发炎剂是非常重要，我们千万不能忽略掉这个。还有一点就是常常这个有病人跟我讲说，哎呦他这个胃不舒服啊，这个去看肠胃科医生，他又开了药了。哎，我说你要小心了，他们这些医生呢一定是开这个去酸药给你，要小心是不是真正有必要要吃去酸药。如果因为什么呢，酸胃酸是我们身体的第一线防卫的这个机制。如果说我们随随便便吃了这些去酸药的话，我们身体这个本来有酸的在胃里面，因为我们经常吞的东西，吞的食物里面就已经有很多细菌啦，有很多这个 virus 啦，有 fungus 啦，样样都有。那我如果我们有酸在胃里面，这是我们第一线的防卫系统。所以我就告诉那些人呢，你不要随随便便吃这些医生给的这些去酸药啊，尤其现在这个疫情这么严重的话，非常小心，要非常小心。嗯，下面还有一个。请问毛教授，体检有胆固醇结晶如何去除？谢谢。如何去除什么？去除胆固醇结晶。哦，胆固醇结晶，那是说结石是不是啊？我的看法就是胆固醇是身体必须要的一个成分啊，所以不是说胆固醇一定不好，而是说胆固醇其实有一些地方呢，其实是。帮错忙了，怎么讲呢？我举个例子，比如说我们墙壁受了刮伤了，那有一个油漆工人经过的时候，哎，他好心，他这个墙怎么在变成这个样子呢？哎，他就拿油漆来漆了，来补一补，哎，没想到他补来补去呢，他补了之后呢，就凸起来了，结果人看到，哎，非常不好，说这个，哎，都是怪你，你干嘛要把这个墙砌成这个样子啊？其实他是想做好事，那胆固醇也是一样。如果说我们这个血管里面有发生发炎的时候，他就想 patch it up， 就想这个帮忙这个来这个防止这个继续恶化。可是很不幸的就是，当这个胆固醇沉淀在这个地方的时候呢，它也会刺激底下的这些这个成分，比如说 smooth cell， smooth muscle cell， 它会增生。还有这个 calcium 会沉淀，还有 platelet 也会沉淀在那里。那这样子一来了，就变成 plaque 了，就是这增高了，这等于是堵塞了这个支血管。其实不是胆固醇的错，
而是说我们首先有追究到为什么血管会发炎，对，原因是什么？发表过一本书，这本书是讲这个 homocysteine 的，这个是非常非常讲得非常好。homocysteine 这是现代医学，这普通医生内蒙胺酸，对，哎，都不会做这种测验的了。还有这个 RCRP 也不会这种测验的，重要的东西反而是不会做啊。那为什么那个刚刚讲那个 homocysteine 这么重要呢？就是 homocysteine 是对这个血管壁是非常毒性非常强的，它能引起血管发炎的。那血管发炎就会就是造成了这个plaque 的这个最初的一个步骤啊。所以呢，我们大家要知道，就是大家对发炎这个观念一定要非常注意。要检查这个 homocysteine 这个内蒙胺酸跟 C 反应蛋白，这个平常医生诊所非常非常医生都不查的，这一定要查。这个是，对对对，这非常重要。下面还有几个问题啊，就是，叫蓝的，这个听众来问的，叫恶藻糖胶，普通人有必要补吗？什么糖胶？叫恶是的恶，恶藻糖胶，普通人恶藻糖胶啊？对，藻是藻类的藻，糖是糖果的糖。哦，我不太清楚这个成分呢。啊，这个不太清楚。那个，下面还有一个就是，请问一下，平时吃一些面食会有肚胀反应，这样的肠漏怎么治疗？谢谢。就吃面食，他肚子就会胀。可能是肠漏综合症引起的，是是，很可能是这个您对这个面食里面某一种东西有过敏了。食物过敏是很普通的一种情形，那食物过敏而且也很难找得到，要经过这种 elimination 的这种 procedure， 所以说很不容易的，对食物过敏是很普通的一种现象，比如说有人最明显的就是牛奶了，有的人就不能喝牛奶，一喝牛奶就这个就会就胀气，是不是？那个是对那个fructose 的这个影响，不是 fructose， 那个是就是那个乳酸了啊，乳糖乳糖的这个反应，所以不能消化乳糖的话，它就能够产生很多气体了，就是会。那其他方面的这个食物都可能会引起过敏，那过敏的时候就会有胀气的现象，就是你或者不能消化或者怎么样子。那我们比如讲了啊，我们吃进去的东西 99% 的营养都已经在这个十二指肠就已经完全吸收掉了，所以真正到了大肠里面去的都是杂质了，都可以说没有营养的。但是如果说我们消化能力不够，或者说吸收能力不够的话，我们很多营养都 pass 这个十二指肠，而到了这个大肠里面去，这样子就出毛病了。因为那个我们大肠里面大家都知道很多这个细菌的，有的很多是有益的细菌，有很多是有害的细菌。那么这些微生物呢，如果说我们 feed 他们这么多的营养的话，他们就会发酵了，他们就在里面高兴的不得了，在那边开 party 了。那时候呢，如果说它在发酵的话，发酵就这个 characteristic 就是产生气体了，是吧？所以说这也是一个可能的原因。那这里面从英国来的一个姓杨的观众问，听众问了，就是营养品挑选上需要注意些哪些问题？营养品要做些哪些问题？挑选营养品要怎么挑选，是不是啊？可能是挑选保健品一样的，那个挑选营养品，挑选保健品要注意些哪些问题？我是一个可以提一个很粗浅的方法，因为一般人也没有说太大的这个涉猎对这方面，所以呢，我的教这个病人的方法就是，比如说现在坊间有很多不同的以及多种维他命，是不是啊？比如善存这样子的话，其实呢，这有一些的 quality 差很远。有的人他是说，哎呦，这 horse pill 啊，好大，好难吞啊，就选那些小小的。
事实上为什么这个好的维他命它一定体积很大呢？因为它所含的量子是足够的，是足够的量，所以这个体积就大起来了啊。那如果说是选那些小小的话，这个是比如说善存这样讲了，善存的这个成分就非常的少，非常的少，其实可以说是没有什么太大用了啊。我教病人，因为也不能讲太多了，那我教病人是怎么样的做法呢？就是说用其中的一种，比如说维他命 B1 来做一个这个衡量啊。你比如说维他命 B1 呢，通常是善存讲，如果用善存来讲的话，它只有一到两个 milligram， 一粒里面只有一到两个 milligram， 这个是绝对不够的了啊。但是因为维他命 B1 比较贵了，所以他当然就不愿意放太多的进去啊。如果说你用这一项维他命来做衡量的话，当然是不是说很准确了啊。你比如说看到有维他命是50个 mg 的话，那总是比你一两个 milligram 的这个一两个 mg 的这个好啊。所以呢，你比如说去，我不要讲哪个牌子了啊，这样就变成有时候会有麻烦。所以大家用这个来做一个初步的衡量，也就可以大概可以知道这个维他命它的 quantity 是不是够，是不是比较好，这样子。下面呢就是还有一些问题，还有四分钟，我们在就是苯酚注射预防可行吗？这个苯酚注射，我不知道他注射预防什么。他这个问题是苯酚注射预防。苯酚是什么东西啊？苯酚。苯酚是一个，这个应该很毒性的一个成分啊。这个苯酚怎么能注射呢？这是中医当中有一个我听说过的，他们用苯酚注射的。这个苯酚是很有毒的一个东西。那我大清楚了。这个中医上面呢有用苯酚注射治疗的，这个我们坦率地说，我不主张做任何的苯酚注射。这个不知道它注射预防什么，这个问题呢我没有完全搞懂。但是苯酚毒性是很大的一个，当然有些毒性很大的，像砒霜啊，这个还能治白血病。这样我以毒攻毒是吧？对，以毒攻毒，但这个。注射预防可行，我不知道这个是什么意思了，就是。另外呢，如何去除脸上的色斑？这样，一个姓黄的听众、观众问，脸上色斑怎么去除？如果是年纪大的话，多半是那种氧化了哈。这个就是这老人斑了，那种是。对。那是，如果我曾经试过在病人身上试过用这个抗氧化剂，也不是说成效不大。因为要到达那个 spot 的话不太容易，我是建议这个如果是找这个皮肤科医生呢，说不定用 laser 可以处理这个。然后姓蓝那个观众问，有一种说法胆固醇高不是坏事，这种说法正确吗？胆固醇高不是坏事，哎，说这种说法正确不正确？也可以说 yes， 也可以说 no。 因为什么说呢？你比如说胆固醇高，它是比如是讲了，首先就是若干年前呢，刚刚第一个这个 prototype 这个 study drug 出来的时候，本来这个医生啊，大家不会相信，医生是绝对反对这个胆固醇对生命有任何的影响啊，这个是完全是这个食物这个 industry 的这个讲出来的话啊，不能相信的。那个时候医生是这样讲。后来到了80年代的时候，有一个大型的这个 double blind study， 那个时候刚刚这个statin drug 的 prototype 刚刚出来，他就用这个 prototype 来做了几千人的这个实验，就是比较两个 group 的。一个 group 呢就是 control group， 就是对照组，不给他这个 statin drug。 另外一个对照组是这个给这个 statin drug。 结果发现呢，有 statin drug 的这个 group 的人呢，他这个心脏循环病发生比较减少了。从此之后呢，这个胆固醇就变成这个 swing to the other side， 就是结果变成说胆固醇是越少越好，这样子讲。
其实这个两个是为这个两个极端都不对的，对。那个如果胆固醇高的时候呢，一定要用抗氧化剂、抗发炎剂来防止它的这个副作用。这个，大概是。另外就是，请问多发性胆囊结石如何处理？谢谢。现在这个，如果胆结石是，当然有很多偏方可以去除这个胆结石了，但是现在一般的处理方式还是要把胆拿掉了，就是说这样就彻底解决这件事情。另外就是分析，请分毛医生可以分析一下甲亢形成的原因，患有病人怎么治疗和补充营养？啊，抗什么？就是甲亢。哦，甲亢进。如果是甲亢的话，那必须要把它 suppress， 因为那个甲状腺呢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腺体，太多太少都不行，太少固然是会影响到身体的这个能量啦，还有这个神经肌肉的功能啊。如果说太多的话也是不好，尤其是最不好的就是可能会引起 atrial fibrillation， 这个是非常严重的一件事情。如果说是有甲亢的话呢，那一定要用药物来把它 suppress。然后这里面有个预防这个问题比较大了啊。这个小雷卢小雷他这个问题，就是该患者有。他这个没问题啊，淋巴癌，做完两年这个痊愈了，两年前痊愈。是。毛医生可以不可以分析一下这个甲亢形成的原因？患有应该怎么样补充营养？另外呢，这个患者呢，两年前呢有这个本身这个有甲亢的人呢有淋巴恶性肿瘤，做完手术已经痊愈了，现在呢脚底经常痛。有可能是足底筋膜炎，营养上怎么注意？啊，这个有甲亢。凡是我这样子讲了，凡是关节、肌肉、韧带或者 ligament 这种会疼痛的话，多半是一定发炎的了，这个不用讲的了，一定是发炎。所以说抗发炎剂是非常重要啊，往往这个吃了它这个痛也就不痛了。不过也不是这么单纯，有时候也不一定能够达到这个目的，不过这个抗发炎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个方法的，去去除这些毛病。那至于说这个甲状腺过高亢进，这个是因为身体会产生一种这个就是H 这个就是这个引起这个。stimulate 这个甲状腺的这个 protein 啊，也是 TSH 啊，也就相当于 TSH 这种功能，它是能够促进这个甲状腺的增生，而且促进它功能的亢进。那这个时候如果甲状腺亢进的话，那就需要用这个西药来 suppress 它，来这个抑制它。就不要让它亢进，因为亢进的这个后果可能会很严重。另外有一个叫 Rainer 的人问，请问血压低的人怎么提高血压？血压低的情形呢，这个是很多种原因了哈。一方面是身体很弱的人，他血压可能也会低下去。还有呢，就是这个我对肾亏这一件事情，这个也有点心得哈。这虽然说我是西医了，但是肾亏呢，我认为肾亏其实就是这个肾上腺的问题，肾上腺不足就是肾亏。那当然中国人没有很好的这个 anatomy 这个解剖学，所以但是中国人又很聪明，知道这个东西跟肾有点关系啊，所以呢就上肾亏了。其实不是造尿那个肾有问题，而是肾在上面有一个叫做肾上腺 adrenal， 这个对生命是非常重要的。如果没有这个 adrenal 的话，根本活不成的。如果说这个现在人因为 stress 太多了，所以这个肾上腺的功能呢也受到影响，也会不够啊。
他的问题在于，如果我们做这个抽血检查的话，不一定能够检查得出来，除非我们是用这个 stimulation， 用看看他对这个刺激的反应够不够，这样来衡量他是不是甲状这个 adrenal 是不是够不够，这样子。如果说他不够的话，那也就是中国人，我以前也是很反感中医一天到晚看什么人都说是这个肾亏肾亏肾亏，其实我现在想呢，这个事实上真的是这样子，其实肾亏不是肾的，不是造尿那个肾，而是肾上腺素肾上腺不够，就肾上腺那个像小黄豆一样的那个肾上腺它分泌的，哎，肾上腺它一个三角形的一个小小腺体非常重要，在每一个这个 kidney 上面都有，这个呢，这个是最受忽略的一件事情。所以现在经过调查呢，肾 adrenal insufficiency 在美国这样一个社会的话，70%以上都是有肾上腺不足的现象，啊，睡眠不足了，过劳了，或者说是这个 stress under stress 了，这个都会使得肾上腺的过度的这个overused。嗯，那就检查这个肾上腺素，还有那个还它肾上腺素。还有你光是抽血检查肾上腺素，它是不会给你答案的，就是看都是正常的。所以说现代医学，你跟他讲说，现代的医生，你跟他讲说，有肾上腺不足，他说这什么东西啊？我不知道。除非是你没有的话，就叫做 Addison disease， 大家都知道了。因为 Addison disease 就生来就没有 adrenal 这个 organ。最有名的这个一个人是什么人呢？大家知不知道？就是 John Kennedy， President John Kennedy， 他是没有 adrenal 的、啊、他生在现在这个年代的话，他绝对当不了总统，因为现在是什么都给你翻出来，以前是认为这个健康方面啦，这个个人方面的事情是隐私、这个这些所有的记者也都遵守这个原则，所以说都不会爆出来。但是呢，这个如果说一个人他没有这个肾上腺，没有 adrenal 的话，他是承受不了压力的。那你我们怎么能够选一个总统不能承受压力，这还得了吗？这个非常危险的事情。嗯嗯。所以呢，那时候这个黑白电视刚刚出来，第一次这个 cabinet meeting 就在电视上显出来，这是第一次。那看到 John Kennedy 的。坐在他那个 特定的摇椅上面，大家都知道那个摇椅是因为他这个二次大战的时候 PT Bow 沉掉了，他受了伤，他的腰受了伤，所以他不时呢从这个口袋里面摸出一个小盒子，然后放一片这个药片到嘴巴里面去，人家以为他是止痛药，那个时候也没想到说，哎，这个总统怎么这个 addicted to 这个 pain medicine，也没有想到这个，那时候都大家都大概是比较 innocent， 大家都是，他其实不是吃止痛药，他是吃这个 steroid， 哎，那时候猪湾事件的时候，就 Pig Bay 那个猪湾事件的时候，非常非常危险，随时这个 nuclear war 都会发生嘛，对不对？那时候在古巴那个苏俄不是在古巴布设了这个核子武器吗？嗯，那。Kennedy 就 demand 他一定要拆掉，那时候认为说，如果说他这个 embargo 的时候一冲突就会发生 nuclear war， 对对对对对，那时候是非常危险的一个事情，对，所以那时候他那个根本没办法承受那个压力，所以他要吃这个 steroid。 嗯，马医生这边，那如果怎么样补充肾上腺素呢？补充肾上腺素呢，就要强化这个 adrenal 了，有这种 product 可以强化。嗯，维他命 C 非常重要哈，那这个大家都不知道，全身体里面的器官含维他命 C 含量最高的是什么地方？就是 adrenal。哎，这个为什么 adrenal 要这么多维他命 C？ 这个一定有道理的嘛，对不对？嗯嗯，不管是谁造我们这个身体。基督教的人说是神造的身体，或者说是其他神造的身体，他为什么要放这么多维他命 C 在里面？他一定有他的作用，是不是？哎呀，所以补充维他命 C 是很重要的。嗯，
另外这上面还有几个问题啊，我们时间也超过十分钟了，现在呢有几个问题，一个说白藜芦醇是否比维他命 C 更好？什么东西醇？叫白藜芦醇。白藜芦醇呢？这是什么东西啊？Resveratrol。啊 ，Resveratrol。哦 ，OK。Resveratrol 跟那个维他命 C 是不一样的东西，它的作用不一样。Resveratrol 也是非常的好的一个 anti-inflammatory 的这个 drug， 这个 supplement 不是 drug。另外这个请问毛医生，我们常吃抗氧化抗炎症的保健品是不是可以降低身体炎症的发生，减少疾病的发生？很可能的，我认为这个是非常有益的事情，因为人不能避免的就是经常都会有发炎的现象啊，不管是外面可以感觉到发炎，比如说牙疼了，这个什么任何地方发炎了，或者小刀割了一下这个皮肤了，这个灌脓了，这些的发炎啊，关节痛也都是发炎，这些是可以是认为是 acute inflammation。 但除了这个以外，如果说 CRP 是增高的话，大家要小心了，这个一定是有慢性发炎在身体里面。最可普通的就是这个血管发炎，血管硬化，这个时候这个，所以抗氧化剂跟抗发炎这个都经常吃，这不会错的。我已经吃了十几年了，都是这样子。绝对没什么副作用。对，另外各种维他命补充应该补多少？应该补多少？那就要 individual 来看了。要这个问题很难回答了，因为每一种都不一样了。你比较基本上来讲的话，油溶性的话，你最好是能够按照这个 recommendation 的这种，因为油溶性你吃多了太多的话有毒性。水溶性的是无所谓，水溶性的话最多是排掉就是了。对对对，吃多了就是 expensive urine， 这所谓的。对，那个他上面有个人56岁的一个阿姨问说，请问胶原蛋白真的可以让皮肤重返青春吗？还是干细胞可以找回这个青春？干细胞跟胶原蛋白的？胶原蛋白我是不太清楚，有的人是有用，有的人没有用，吃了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差别。干细胞是基本上原理来讲是非常好的，因为它不是一个外来的，不是像 Botox 这种，它是自己身体里面，但是这干细胞这个效用如何，这个也要看你取这个增取得这个暗细胞的这个年龄也有关系。老人的暗的干细胞跟年轻的这个二十几岁的干细胞，这功能上来讲的话也是不一样的了啊。所以说干细胞也会老化，虽然它还是干细胞，它还是有能力可以变成其他组织，但是它也会这个年纪大的干细胞跟年轻的干细胞这个效用也不一样。另外下面有个叫 Susan 高问题说，抗氧化剂和抗发炎剂都有哪一些日常补充可以补充的这种抗氧化剂和抗发炎剂？另外运动呢，就是女性呢，如果卵巢早衰怎么做一些怎么可以治疗？对啊，如果是卵巢早衰的话，就是时间到了，就是停经之后的，它是需要维持它功能吗？还是怎么样？他就说问那个首先问的抗氧化剂和抗发炎剂，抗氧化剂跟抗发炎剂就是有哪一些？普通的话就是维他命 C 了，维他命 C 是非常好的，维他命 C。但是要吃的足够了，我是认为现在有的 expert 是提说250就够了，有的呢说50就够了，我摸中医试了，这其实是说白了的话就是说大家都不知道真正需要量是多少，大家都不知道。我个人是吃1000，一天三次，因为它很酸，所以我总是饭后吃，就三餐之后每餐之后就吃1000，这样子的话我说 ensure 它，因为它是水溶性的，这也不会有任何毒性，所以我就
这样子、啊、对、或者说 curcumin 呢，就是姜黄素也是非常好的，还有维他命 D3 是非常重要、为什么重要呢？因为它除了对其他器官防癌的作用以外，它是能够帮助这个 calcium 的吸收。如果我们身体里面这个维他命 D 不够的话，我们吸收这个钙的能力也就减低了。所以说有很多人建议大家吃钙吃钙吃钙，但是完全忽略掉这个维他命 D 的这个身体里面的能的有多少的维他命 D。 所以我常常问那个病人呢，我说你们知不知道维他命 D？ 他说没有人提过有维他命 D 啊。结果我就帮他们验了，验了之后呢，维他命 D 低到简直都是躺在地上。那这个时候你叫人家多吃这个钙是多余的，这个浪费，那是真的都通通都到大便里面去了、啊、所以这个维他命 D 它很重要，对这个钙的吸收很重要，不管是 natural 钙还是补钙都是要需要维他命 D， 足够的维他命 D。 那么这个 25-hydroxy vitamin D 这是一个就是测量的这个指标。您认为这个维生素的 D 应该是正常指标应该是多少？正常的话它所谓的正常范围是30-100、嗯、5-hydroxy vitamin D 这个测量的这个方法就是30-100都认为是正常，其实现在已经证明就是说一定要500以上、50以上，50-100是正常，也不能50-100那美国几乎没有人了几乎没有人，所以每个人都要补充才行啊！因为现在这个大家都怕太阳了，这个呵呵照晒太阳的这个可能性太小了。嗯，好，由于时间的关系啊，我们可能再更多两个问题啊。上面呢一个叫凯亚的凯问呢说，阿吉诺是气管吗？当然就是肾上腺素了，实际上就是肾上就是肾上腺那个是气管吗？它富含维生素 C 是对吧？那个葡萄皮是含有白藜芦醇吗？葡萄皮就是其实它那个有效的那个成分就是那个就是叫做 pomegranate 啊，也就是红酒的这个颜色了。红酒是酒有益啊，是那个 pigment 有益啊，那个就是 pomegranate。啊、不是，对不起 ，resveratrol， 对不起 ，resveratrol 就是 resveratrol， 它那个 pigment 就叫 resveratrol， 所以这个是一个抗氧化剂，也是抗发炎的，这个非常好。对，葡萄皮几年了，每天一定吃。对，那个维生素 D 要跟维生素 K2 同用吗？如果没有维生素 K2， 会不会造成高血钙症？啊。K 是其实是很重要的，所以说我建议大家吃蔬菜，蔬菜里面就有很多 K。 那 K 是对这个钙呢，它能够把钙带到正确的地方去，也就是说带到骨头里面去。如果是钙缺，不，如果是缺这个维他命 K 的话呢，你钙就跑到不应该去的地方，比如说沉淀在这个 血管的壁呢，就造成血管硬化啦，或者说是这个尿石啦，或者是这个胆结石了这样子，所以这维他命 K 是很重要的。至于说要不要一起吃，我是不大知道，啊，我建议大家这个蔬菜是大家都要多吃，非常好的。对对，好的，我们现在呢到了10:20了，这个问题呢基本上就是这些问题。今天非常感谢毛医生给我们做这么精彩的这个演讲。非常非常感谢。